大家好，欢迎来到洛杉矶华人资讯网洛城焦点频道。今天我们继续来邀请陈林先生为大家讲解风水之道。那么今天呢，陈林先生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关于北溪爆炸是否会引发核武战争，以及呢，他会为12位明星来做兔年的运程。来看看他们的兔年运程如何啊？那么首先还是来介绍一下陈林先生，他是江西都昌派第16代的风水传人，传承明朝国师徐东风所创立的都昌派的风水，是国际著名的奇门遁甲还有东方策略学专家。他通晓八字、四柱、紫微、六爻、梅花、奇门、太乙术、风水学、姓名学、品牌学等等。陈林先生也曾经担任台湾前总统马英九竞选总部首席的国策顾问，也曾经与美国哈佛大学建筑系合作，研究开发出曼陀罗风水建筑体系，曾经获得居家吉祥风水创意设计领跑者的称号。首先来欢迎陈林先生，陈林先生好。主持人好，大家好。谢谢陈林先生继续来到我们的节目哈。那么大家如果关注我们的节目，大家看到了上一次呢，陈林先生是用了帝王之学来预测了这个俄乌战争如何结束。那么很多的观众朋友都非常的感兴趣哈。那么所以今天在一开始啊，还是想请陈林先生能否对奇门遁甲这门学问来稍微再介绍一下，让大家有所认知。好的，这个奇门遁甲就是很多人听着就觉得很就是玄幻，对啊，非常高深。那这个因为它历史上出了很多的有名的人，比方说姜子牙啊，包括诸葛亮啊，包括张良、刘伯温，他们都是就是辅佐君王打天下的啊。所以说奇门遁甲呢，就很多人就认为是一个非常高深的学问，当然也称为术数的帝王之学啊。那这个我首先要跟大家说的就是说，奇门遁甲到底是什么？它呢有一些这个基础的我们现在以来科学的基础理论的这个体系啊，就是我们的这个图里面有讲到5大的这个系统。就奇门遁甲的它这个系统是第一个系统叫万象系统，万象就是一切系统的它都有它的形象的啊，通过这个形象来进行一个分析。然后通过万象呢，这第二个叫相干。那这个相干其实就是我们现在的，你看我们最近有3个物理的诺贝尔奖，就是我们讲是研究量子理论，就是量子纠缠啊。这个也就是万象相干论，其实就是万象都有相互干扰的一个理论啊。然后第3个就是万象的全息思维，那全息思维是非常重要的，它可以通过一个点呢就可以探测到更多的资讯跟信息啊。第4个叫万象有义论，每一个信息都有它的意义啊。然后最后是万象的相对论，它是相互变化的转换的，就是这个5大体系。但是我呢用比较简单的语言来讲，奇门遁甲解释这4个字就明白了。那从这个佛教的，就是佛家的这个思维模式来讲，或者道教的思维模式来，其代表的是我们讲的是日月星辰啊，太阳啊，月亮或者星星。那这个就代表什么呢？就是奇门里面所称为的乙丙丁这3个。乙就是慈爱，是母亲啊。以这个佛教叫观音啊，或者是这个圣母玛利亚，就是慈爱。这是第一个奇。第2个奇叫丁，丁就是那个灯火的加一个灯，这代表的星星，也代表希望，代表智慧。所以那丙呢代表太阳，就是光明。所以奇的本质就是慈爱、希望跟光明，这就是奇。那门呢有很多的门，我们讲有那3个最重要的门，就是我们的人的状态，就是我们的生活状态啊，有生修开这3个最重要的门叫生修开。生就是生生不息，生就是增长啊，生气勃勃。修就是修养，修就是修正修行，开就是开心快乐这个就这3个我们人的最重要的状态，生修开。然后遁甲这个很重要，这个遁的意思有3个层义啊。遁就是第一个遁叫保护，所以古代不有盾牌嘛，就是 protection 保护自己。那另外一个遁呢就是逃避，隐遁掉，就不让敌人看到。第3个遁呢其实就是一种修行，就是因为
在这个很多古代的时候，不是隐遁山林嘛，就是一种修行修正的意思，就是把不好的修正。那个甲呢，在古代来讲的话，是代表的是打仗，就是自己，也代表自己，或者是统帅，或者是国王。那这一个甲呢，在佛家来讲呢，这个甲是这个假的，所以什么叫就是把假的遁掉了，就叫修真的就出来了，就是像讲远离不好的靠近好的，那把假的隐遁的真的就出来了。那奇门遁甲其实有很多的应用啊，在古代其实最主体的以前是应用在战争，战略战争啊。第二个呢，现在呢，这个我们现在时代应用的就是商场，就商场如战场。然后马云是最喜欢用奇门遁甲的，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就是我们现在来用的是风水，还有第四个体系就是我们叫预测，或者我们把它称为叫做决策学，因为你每一个决策都是你所预测而要去这个策划的。然后呢，包括我们的，当然我们也有这个术数，我们就有算命啊、改运啊，还有一个就是在于修正，就是修行的方面，就总括为这个几个体系啊，在奇门遁甲的一个体系。了解了，是的，所以这个大家不要听起来非常的这个生涩哈，但是其实如果是说你能够这个了解其中的奥秘哈，一定会为你打开新的一个天地。当然，这个等一会儿我会请问陈立先生，他有没有这样的课程哈，可以教授给大家。那么其实今天我们的标题当中有北溪管道这个部分，那么相信很多的朋友也对这个非常的有兴趣啊，就是说到底现在是谁炸了北溪管道哈？这个现在是一个谜哈。当然，这个很多人说可能最后哪怕是调查出来了，可能也不会公布哈。那么不要着急啊！今天我们请陈立先生，这个从易经的角度，从奇门遁甲的方面哈，来跟大家稍微做一下预测。这个就是我首先是感谢这个杨洋你好，就是有我们做一个这个节目了，也让我从这个新的天地来打开了一个新的这个思维模式。那之前呢，我有听很多奇门遁甲高手，就是我们讲的中国很多的这个办案办不了啊，就请奇门遁甲的人来开盘，也有听过。然后呢，来找到这个怎么办案，然后怎么把这个贼给抓住。同样我们一样的，我们今天打开这个奇门遁甲，就是说实话，当我说完以后，我们就觉得太惊讶了，那太惊讶了。就是那我们怎么来找到这个气息点的？但奇门遁甲你也可以自己随意的取卦，就这么的时间。但是以我们主体要以太极，就是它什么时候发生的那个点，然后呢，当了这个点的时候，中国古代我们讲全息思维了。当你发生了这个点了以后呢，我们呢通过这个奇门遁甲，就是参数，打开这个参数哦。当然人家说八字啊，这8个字其实是这个信息很少，再加上这个奇门遁甲，这样加起来的话，这个信息就体现出来了，这个模型就出来了。出来这个以后呢，我们来找找这个那一天是什么时间呢？这个爆发的呢？北溪呢是在2022年的9月26号的凌晨2点钟，被炸的。那我们把这个时间呢，把它提取出来，然后呢，变成一个奇门遁甲的盘。我们说的盘就是我们讲的数据库。打开这个数据库，当然你没有学习过的，你可能看不懂这些数据。我们讲这个象你不懂，但是呢，当你学了以后，你就会读取，叫取象直读，直接来读它。所以我今天来教当然，对于高手学习过奇门遁甲的高手也是很有启发的。所以我们来聊一下，当我们打开这个八字哈，就是这有个八字出来了嘛，就像他出生了嘛，对，就是什么时候出生的呢？是2022年的9月26号的凌晨2点钟啊。打开这个八字，我们就把这个奇门遁甲盘打开了。打开以后呢，那这个北溪管道的巳代表的是什么？代表就是这个日干，就这一天的日干，就代表人就是这个人。然后呢，辛就是代表的是这个对方，或者就是要发生的，引发这个事的原因，也许是啊。然后呢，我们看完是不是这样？我们来符合。我看完这个盘以后，我自己都很惊讶，就是符合度达到多少了？100%哦，完全符合里面的现象。好，让我们来印证一下对不对啊？首先第一，这个人
在哪里呢？就是我们讲的，刚看到我画了一个圈人了，在西南方向的一个人啊，这个人，然后呢有2个人，然后呢有那个宫位出现了哪些人？首先人代表的是大海，所以它是海底的管道是第一个是大海。第二个呢有脊，旁边有一个脊啊，脊像你看一个弯曲的，这代表是管道，这是管道。好了，它这个当然人也代表的是，我们看到它有极形，也就是说极形就代表是陷阱，也代表诡计跟策划，这是一个。人呢也代表的是迷茫困境啊。当然从意象来看，人是大海，己是管道，这是很举象极图的。那它发生了什么呢？旁边有一个伤，就是受伤，就伤门就是受伤了，门破，伤门门破就代表受伤。然后上面有个天瑞星，代表生病，就是病情。然后最后的有一个玄，我们讲天星就是这个玄哈，玄就是这个事情非常的玄，我们现在不是很玄嘛？对，对不对？对，也玄也代表是欺诈，也代表是让人看不懂，就是是不是完全符合了这个象，就是这个象。好，知道这个以后呢，我们就来找啊。这奇门遁甲有一个很厉害的点，就是它叫引干。什么叫引干呢？就是为什么会引发这个事情的原因，我们怎么去找到它的？奇门遁甲有一个非常这个，但是一般人是不懂的。我现在教大家，就是旁边有一个心，我打了一个圈，就在这个干的旁边有一个心，也就是说，这个引干呢，隐藏着这个东西，就是引发这件事的原因是什么啊？是谁做的？谁引发的？好了，我们就找着这个星，然后我们就往去找有星的干哦。一看，站在东边有一个星，实际上呢也符合这个日干的星，完全符合了。那这个星代表什么呢？我们来看啊，第一件事，星代表颗粒，也代表错误，这是第一点。星就是颗粒，就是什么颗粒？就是好了，那它干嘛呢？冲就是冲嘛。把它冲开了，有一个开门哦，把它冲开它，也就是说，它用的是什么呢？一定是一个导弹，一个金属的导弹嘛，爆炸。因为它这个宫位在正宫，正就是雷，就是爆炸的意思。它去引发了这个原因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很小的颗的导弹，然后把它冲开了，这是这个引发的原因。那谁来做的呢？首先，这个地方引发的地方在东边，就是东方哦。那当然了，北西的广道的话，最东边就是我们也知道是美国。最关键它出现一个字叫子府，这个府我们以前讲过，府就是代表甲，府就代表的是什么呢？府就是代表的老板，就是领头的。那这个全世界领头人是谁呢？那我们都心照不宣啊，都知道了。对，所以这领头的人，对不对？是不是？那他做了这个事，实际这个心是有错误的，这是个犯的错误。这个心就是心理上的一种错误。但为什么要去把它冲开呢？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好了，我们来看看，又来看他跑的引干旁边有个物。我们来找另外一个宫位，他为什么要做？谁在做？怎么做的？我们又把它物就发现，往下走了，一看谋划的那个宫位叫物的宫位了，引干的物，找到它，物入目。首先是这个物代表的是钱财，为了钱财，为了利益。好，这个物呢入目，这个入目有2个原因，可能就是要让俄罗斯他的钱入目。所以俄罗斯要打仗必须要有钱，没有钱怎么打仗呢？所以变成现在俄罗斯到处借钱，没有钱，所以他把他的财源给入目，把它切断，这是第一个原因。那谁来谋划的呢？这个叫你看旁边有个星，这个星就是精心策划的，井就是井门破，还门破就是这个爆炸这个事情了，就为了这个事情精心策划。同时它旁边有一个6合，代表是不是一个人和这个策划者，而是多个一起策划了这件事。多个一起策划，不是单个。所以说不是现在说推过说美国承认是啊，你们那个德国
总理朔茨答应的，他默许了，默许了，对不对？对不对？是默许了，对不对？是不是？所以说，这个就没有办法了。就是，但它的主要原因就是要让雾进行提醒，让它入幕。它入幕了，前台就入幕了。这就是是不是反映的很清楚？这个奇门遁甲是啊，没错。好的，所以就说这是一个盘哈，刚才这个陈林先生已经跟大家稍微的解释了一下，所以呢，大家怎么理解哈，有各自的这个看官的看法。好的，那么其实除了北溪管道之外啊，这一周哈，这个周末应该这个周一吧，然后这个相信陈林先生也看到了，这个克里米亚大桥也爆炸了。那么这个事情呢，其实把这个俄乌战争引向了一个这个升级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在这里啊，能不能请这个陈林先生也给我们起个盘，看看哈，这个克里米亚爆炸以及之前的这个北溪管道的爆炸，对俄乌战争到底接下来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大家最关心的就是它会不会在这个升级当中哈，引发核战争？对的，对的。所以今天我们做的这个节目，其实是我是真心希望大家能够谨视。原因我们来刚刚看，就是刚刚的北溪的奇门遁甲盘，因为我发现一个非常之特殊的状态，叫做伏临。伏就是埋藏的意思，临就是哭泣的意思。所以整个盘全部伏临了。它的心伏临，然后天干跟地干伏临，所以重复看人乙戊癸丁庚丙壬全部伏临。这个全部伏临代表全世界。也就是说，这个北溪的好像是你策划了一个，但这是一种错误，这是错误的。为什么？因为这是伤害了很多人的。这个错误，一个小小的错误，紧接着茯苓这就是什么意思？隐藏在里面的这个危险，也就是现在这个状态，大家都在焦灼状态，就是大家都在焦灼状态。可是再往下走，克里米亚大桥又炸，再往下走，全部如果一切一件的阴谋，这个时候会造成的那个零就会浮现出来，这个也就是就会爆发我们所称为的我们讲战略核武就有可能会出现的原因所在。了解了。我们讲伏就是隐藏在里面的灵嘛，就是哭泣，这就是这个盘，你看显得非常的形象。让所有的人都在焦灼中，而且焦灼不安了。然后其实所有的人，就像拜登最近不说了嘛，我有可能会爆发第3次，有可能会爆发核武，对不对？对。然后他说有可能是误判，也就是说了，就是误判的。为什么呢？也就是我1次挑衅你，2次挑衅你，3次我就没底线了。当你没有底线的那刹那的时候，他就会动用他所用的最厉害的武器了。了解。这就是我们全世界人不想看到的事情。所以这个时候，我希望所有的人看到这个频道能够传播，我们应该呢为这个世界祈福和平。我记得有一个叫 Mother Teresa 哈，就是当发生战争的时候，很多人都说让他去抗战嘛，去游行。可是 Mother Teresa 说我不去参加你们所称为反抗谁呀，反抗谁呀。但是呢，你们如果是世界和平的游行，我愿意去参加。也就是说，我们不需要对谁错，到底是乌克兰对吗？还是俄罗斯对吗？还是美国对呢？不是，我们要的一个就是世界和平。我们要恢复到我们冷战时期大家和平的状态，这是希望我们大家要祈祷的。因为这个北溪看过去，你是损人利己去做了这个事，为了利己吧。当然，你看我们天然气现在美国要收要4倍以上，对吧？你不是看到德国要4倍以上的去这美国的天然气吧？对。但是呢，你1次、2次、3次的这个底线突破的时候，这就会爆发。我们讲的叫做，就是拜登所谓的误判。所谓的误判是什么？就是不小心按下去了这个按钮了，没错，对不对？对。所以我们要祈祷世界和平。是的，那这个能不能帮我们看看接下来俄乌的这个情况陈林先生，就是说到底这个战争会进程到什么样的一个状态？对，我们上一堂课有说这个也是很准确啊。那我们翻看上堂课的一个奇门遁甲盘啊，里面呢就已经如果没有去看的，可以看我们上节的节目。对。但是我要做一个补充的是，就是说
所有的人其实真正关心的是俄乌的战争，就是它的什么时候结束对，啊？什么时候结束？其实美国这样的也不希望一直打下去，为什么呢？因为就算打，也是在消耗我们的钱，嗯，也会让我们的经济变成了停滞，也会让我们的通货膨胀，这都对，是不小想象的。所以，我们来看的话，我们来看啊，所以关键点啊，能不能休战在于美国，因为你看它的旁边有一个门叫休门。嗯，当然，美国是在这场战争正在修身养性的阶段，我不去参战，但是呢，关键点能不能和谈的关键点来源于这个修门，就是美嗯，国这个门啊。嗯，所以说我预测一下，就是说明年的7月、8月、9月份的时候，正好就走到这个修门的位置上。嗯，如果和谈成功了，因为他冲攻就是冲俄罗斯嘛，对立面。如果修的能量产生的时候呢，就会休止这场战争，最后呢就六和，就是代表大家和睦了。所以我们的所谓称谓的8、9月份，明年8、9月份了解。就会产生一个生机，这就是我们希望大家能够看到的，不要让它一直在延续下去了。也就是延续下去的最后就是第三次世界大战了。嗯，了解了。上次其实这个陈林先生有专门的讲这个盘啊，大家如果是有兴趣的话，可以翻看一下我们上一期的节目。那么当然，这个陈林先生说的这个契机点，和平的契机点在明年的这个7、8月份或者9月份哈，所以我们来看看这样的一个发展。当然，我们希望这个和平能够更早的到来哈，看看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也许对，也许能够早点到来。好，然后这个其实上一期节目我们还请陈林先生讲到了这个2023年的12生肖的这个运势哈。那么陈林先生给大家大概的讲了一下，今天呢我还是想请陈林先生来给我们大家详细的分析一下。好的，这个我们上次就是有讲这个12个生肖，主要的讲到了这个犯太岁，因为大家都关心犯太岁嘛。然对，后我们要了解，明年犯太岁的有哪一些呢？属兔的、属马的、属龙的、跟属鼠的、跟属鸡的。嗯但是这5个，所以你发现今年犯太岁的土象挺多的，就占了5个。嗯对吧？嗯，那这个5个太岁里面，其实比较弱的是属马跟属这个龙的，因为破跟害稍微弱一点。那当我们知道这一点以后，我们上个课有讲到这个12星君，就是我们下一个张图就是流年12星君的排列，嗯就是以这样去排。那我们以这个叫做宫庙派，它是逆排的，就是从太岁开始啊，从兔子这个时候往外排啊。我们在下张图也有，我们就稍微过一下，如果好，不懂就看我们以前的节目嗯啊，就从兔子往逆排，就把这个12这个神煞呢排，就知道呢哪一个神煞呢濒临在哪一个属相啊，这就是我们这张图了。嗯然后呢再往下走了，我们做了一个排行榜，就是哪嗯一个生肖的排行榜比较强。那最重要的，当然了，就是前三个的话，就是属猴、属虎和属猪。首先，这3个属相也没犯太岁，你看5个里面就犯太，它没有。首先，对，它还得到了什么呢？得到了吉星啊，紫微啊、龙德啊、像太阳啊、六合啊，这金贵星，这都是非常强大的吉星。嗯所以可以讲说，属猴、属虎、属猪的是非常好，这就叫否极泰来的意思。因为嗯，今年是老虎年啊，对，所以说老虎犯太岁，然后猴子又是冲太岁，当然属猪是跟虎是六合也不太好。这个时候怎么办？哎，你看人在最不好的时候，这个时候呢就会变得更好了，这就是嗯易经的道理所在嗯啊。好了，我们总括还有排的属羊、属马、属狗啊，包括其实最不好的，我们讲属兔的、属龙的跟属鸡的啊，这个就你们可以了解一下。了解了，是的。嗯。好的，然后其实在这个部分哈，这个陈林先生之前也曾经跟我们这个分析过一些，但是其实大家可能还会更加的有兴趣的，就是请您来分析一些例子，因为这个我们通常会用明星啊，或者是一些这个名人哈来做这样的分析，所以今天呢，我也请这个陈林先生看看这个在一些明星当中能不能给我们说一些12生肖的这样的一个情况，他们未来明年会有什么样的一个运势。
好的，其实我们设计这个节目哈，就是说用12位明星，那这个明星不只是我们讲的影星了，包括我们的政治明星，所以对对，比方说拜登、普京嗯，啊，包括我们那个日本的首相，就是说我们通过它来分析，也分析一个政治。首先是大概今天是没有时间去分析12位，因为我们可能分3集啊，好4位来分析。好的，这样的话大家就有这个有时间去学习。但是我们在讲前面的路的时候呢，之前我们要提这一个事啊，因为明年叫癸卯年，癸代表水，就天上下的甘露的水，卯代表木，所以说，如果你的命格中缺水或缺木的人，相应来讲，你的运会比别的缺的那个属相的人要强大。那哦，怎么看呢？嗯，我们有一个四季改运，就是我们每节都有讲。对，就是说，也就是缺水缺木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如果你是5月5号前面就缺水缺木的，5月5号至8月前一7号，张导播，对，还有呢8月8号至11月7号这一段的人出生的人，相应的不管你是任何属相都是加分的，嗯因为天体走到了水跟木的能量了，所以而你呢又需要水跟木，所以5月5号、8月7号至8月8号至10月7号是比较旺盛的啊，嗯，比较强大的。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来谈这个明星，每一个嘛明星。那我嗯，们先从子丑寅卯开始，先排子第一个老好，鼠开始啊。好，好，那我们选择第一个明星就是张惠妹，因为好，张惠妹，那属老鼠的人，明年我们想说他是刑太岁，因为子卯是相刑的，刑太岁其实是不太好的啊，不是很理想的哈。但是呢，属老鼠的人呢，明年有一个红鸾心动，哦，就是我们讲的是红鸾心动，其实是结婚的一个密码啊，嗯而且还得到了12神煞中的太阴，太阴就是像观音一样的一个护佑。我嗯们来看张惠妹哈，其实张惠妹呢，她出生在这个申的月，申的是什么？就是属于金的月份。那金的月份是不是木比较需要木？就像我们刚刚说的嘛，就需要木。所以张惠妹就算是明年刑犯的太岁，只要我们以后未来讲犯太岁如何来化解，就是如何来化太岁，她只要做到化太岁的话，其实明年的运还不错。原因是因为她需要的是木，而明年的木又补充她了，所以她也就是说，其实张妹妹是无木不欢的，她是希望桃花姻缘的。张惠妹是一辈子是这样的，然后呢，她很喜欢人家送花给她，因为她要木嘛，所以当人家送花，所以你看到她这个演唱会的时候，很多送花，哇，她好开心，就是这个意思，就很快乐。所以明年的话，如果是属鼠的人呢，首先第一件要记住，一定要懂得化太岁。当然，我们后面的节目会详细讲如何化解太岁啊，这是第一个。而且呢，明年如果你是未婚的话，明年真的是一个很好的机会。或者你明年没有这个我们所称为的这个生孩子嘛，就是现在单身很多都不愿意生。如果你们需要生宝宝的话，明年也是一个很好的机会，有红鸾心动。这是属鼠的我们下面再往下走，另外一个子丑，第二个丑呢就是刘德华啊。但是刘德华我这是一个非常佩服的明星哈，因为你看今年或明年他不是有一个演唱会嘛，创造了一个，也就是说刘德华呢40年他都非常的努力，因为这就是跟什么有关，跟他的属相，因为属牛的人他就牛就是兢兢业业的去做嘛，就是开垦嘛，所以也符合他，所以呢他40年的这样的不断的努力，所以你看在抖音上直播将近2亿人去观看他的这个演唱会，也就是刘德华非常与时俱进。这个时代是眼睛的时代，他抓住了眼睛的时代眼睛就是我们讲离卦来了嘛，从2024年以后就是人类走入离的时代，抓住了眼睛时，所以刘德华是一个非常与时俱进的人也是非常有灵性的人，因为他是癸水的，癸水代表是天上的水所以他一定是天上来的人。那这样的话，那
刘德华也是很旺的。你看啊，也是酉月，酉代表的是金，也是秋天，也需要木。哦，所以今年呢，今年他不是非常的刚旺，没有一个明星超过他，2亿人直播，如果来来回回将近10个亿在流量了。所以你看，今年是寅年，也是大木甲木，今年是壬寅年，壬就是这个癸水的这个阴阳水的汇聚，然后加上甲木的力量非常的强大，所以今年他的特别的运特别强，再加上刘德华就今年是太阳星嘛，当然明年的话就是2023年的话是上门星。所谓的上门星的意思就是就是不要参加丧事哦，不要去随便到那些肿瘤的医院去，避免那些事就叫丧门，要避免。所以呢，还有一些是非灾星，也就是说，我们以后会讲躲星，就是怎么样来躲避隐遁那些星体，我们新年会有讲啊。好，那你做到这一点以后，其实属牛的，因为属牛的话，今年的吉星不是很强，当然。除了那些就我们刚刚讲的缺水缺木的会比较旺盛的话，没有得到吉星，但是我们讲了未雨绸缪是什么？当我知道了，我新年就知道怎么去改的时候呢，这样的时候其实就是已经非常的好运了。我们就是要逢凶化吉了。这就是刘德华了，属牛的啊。然后呢，我们往下走子丑寅，寅就是老虎了啊，老虎呢就代表的是这个林志玲，那林志玲的话，那属虎的人呢，在这个属相中女性属虎的人不容易嫁出去，这是一个特点。怪不得林志玲结婚这么晚。对，这就是真的特性。而且呢，她的老公容易会被人家抢走这就是她的特色。所以呢，这个林志玲呢，她呢，这个今年呢，她的桃花运很旺的，而且呢，我们讲属虎是前三甲了，原因就是因为她太阳高照，就是太阳啊，走到哪里就是一直照耀着她，那就是光明的。所以属虎的人今年一定要干嘛？进攻，而不能坐在睡觉哦。所以因为你桃花也代表的，当然不是有墙外桃花，也不是说墙内桃花就代表他的粉丝很强代表他的喜欢的人越来越多。所以他最近写了一本书也很创销，什么刚刚好的优雅就是所以说他会，也就是说他现在的运是非常强大的，也代表了，所以属虎的人代表着说是他时来运转的一年了，属兔。所以一定要在2023年要进攻，而不要保守。要进攻，不要保守。进攻。了解了。所以对，当然我们将来也会讲很多风水怎么摆设，你可以布自己的桃花局，或者布自己的这个财运局、事业局，这是非常好的好的。我们讲下一位。下一位最后子丑寅卯辰兔，就讲兔了兔呢，就是我们讲今年就兔年就犯太岁了本命太岁。那但是呢，也不要认为犯太岁就不一定不好。原因是有50%的人有可能会好。原因我刚说了，因为如果你需要木、需要水的那个你是属兔的人，那就像刚刚的就是林志玲，她是9月金月，那是非常好所以说呢，当然首先是不好的星我要把它化解，所以属兔的人一定要在新年我们会讲怎么化太岁，一定要把自己的太岁化掉。了解。而且呢，属兔的人呢，明年有2个特殊的星，叫做金贵星，金贵是财星的所以明年如果缺木的，明年属兔的人恭喜你，你的财运很旺盛。而且有将星，将星就是我们叫将领嘛。所谓的将星就是你在公司你有晋升为将领，就是你的升职，你会升职所以所以明年的兔年只要做到这一点化太岁，这是你至关重要的一点，就是要化太岁。那再加上有好的吉星，所以明年的兔其实并没有太大的问题没有太大的问题。了解了
好的，谢谢陈林先生啊。我们今天啊，只是说这4位明星啊，以后的我们节目我们会4位来给大家解读，因为这个我们每位朋友哈都会有自己的属相，然后从这个属相当中呢，也跟这个对比一下啊，看看。但是还是像陈林先生说的，其实有很多东西是要跟八字相符的，就是说并不一定说是你犯太岁就一定就不好哈，所以要关注我们的节目。那么最后呢，我还是想请陈林先生哈来跟大家说一说有什么，就是说有些朋友他特别对这个特别感兴趣啊，我也知道您在海外一直在推广易经啊、国学啊，那么接下来在今年哈，你有什么一些课程可以让大家来学习的呢？是的，因为我们现在是到年底了嘛，已经在年底了，所以呢，我想呢就是这样的，我们要开一个叫做旗开得胜班，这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新年开运。其实我发现呢这件事情呢，以前我也是在北京很多年哈，就是跟很多部级干部啊都有在一起，但是我发现他们有总结一个点，就是什么？世间的万物，一切都是成功，都是为做好准备的人。就是说，你只要做好准备，你就已经开运、旗开得胜了。所以呢，因为已经靠近了，所以说呢，不能等到明年来了你再去走开运的路。所以说，那我准备就是说一个，我们以前的时候呢，我在中国都是有一本，就每年都有一个开运的书，这是我2019年出的猪年开运啊。就是说，那我们现在因为都是网络时代了，教学的时代，这比较直接了。所以说呢，我呢，就开一个这样的班，叫做旗开得胜，叫开运通胜的班，易经班。那在这个11月的7号、10号跟16号，也是通过风水、天时、地利、人和3个层次来讲，明年如何开运。首先是如何化解太岁，如何化，然后呢，明年我们的家宅如何布局，风水怎么布局，财运局怎么布，桃花局怎么布，小孩子读书怎么布呢？对不对？还有包括躲星，就是说我的星体怎么样把它，就是不好的星，我把它怎么躲掉。还有我们讲的奇门遁甲了，就是奇门遁甲在哪一个，因为我们从过年这段时间呢是开运的黄金期，我们在哪一个时宫做哪些行为呢？家里应该做哪一些，比较大扫除啊，什么时间啊，什么方位啊，然后呢，在哪里去采这个吉气啊？所以就是非常的接地气，就是我们要有一个叫做孙子兵法，就是明年的我们自己的开运的孙子兵法。我会做成这样的一个册子，然后来上这个课。所以这个时候呢，只要上这个课的人，就心里就明白了，因为我发现一个点啊，就是说知道跟不知道差距特别大，很大。对，没错。我也有一个学生呢，就是在牛年，他是属羊的哈，他是警察。那他后面的一个警察，就两个坐得很挨近的。有一次，因为我们他的化太岁，他们知道了怎么化，如何化，他都去做了。可是那个警察是让我们的报道已经报了，他就骑着摩托回家的路上被撞飞了，挂在电线杆上面。而且他走的时候很年轻，刚刚结婚，孩子还是刚刚出生，3个月。所以就是后来他去调查问他，跟他一样同年同月，差几天而已，都属羊，那年牛年，所以他就哇很惊讶。如果呢，而且在同一个时空点嘛，因为他坐在他的后面，那所以说你看，学习跟没有学习的差距有这么大啊。所以我希望大家呢，来通过网络的教学，我们来手把手来教我们明年如何旗开得胜健体财丰。好，是的，非常感谢陈林先生哈，这个教授大家这样的一些知识，所以大家有兴趣的话呢，可以来直接扫描陈林先生刚才说话时候的2维码哈，这个来直接来向陈林先生询问。那么我们也希望大家能够所有的事情逢凶化吉，当然也希望我们的这个世界和平哈。好，今天也感谢陈林先生与我们的分享，辛苦您，谢谢。好，谢谢。是的，在每个周六的美西时间早上10点半哈，不要忘记收看我们洛城焦点频道。大师不用去你家，就知你家风水好不好？来和陈林先生一起说风水。那么大家有什么需要的话呢，都可以在我们的下方留言，或者是直接来添加陈林先生的微信号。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见。谢谢。